中国正以高质量发展全面推进中国式现代化，将为包括普以国家在内的世界各国发展提供更多的机遇。展望未来，我们愿意同普与国家一道，弘扬伙伴精神，携手应对挑战，以本次部长级会议为契机，推动中普经贸合作迈上新台阶，为实现世界各国的现代化做出不懈的努力。中国商务部将一如既往支持澳门发挥中普平台作用，深化同各国各地区的交往合作，实现长期的繁荣稳定。特区政府始终牢记使命，认真贯彻落实两会的精神，在一国两制的框架下，充分发挥澳门自身的优势，助力国家扩大高水平的对外开放，以中普论坛第六届部长会议为抓手，进一步强化中普平台的功能，积极参与和助力一带一路建设，推动粤港澳大湾区高质量的发展，扎实推进横琴深河区建设，发挥澳门联通国内国际的平台作用，一如既往全力做好服务，促进中国内地澳门与普语国家之间的交流合作。